啊，会怎么飞？啊，那不会，你不会看吗？这样子。哦。啊，不会去对。吃东西。吃东西哦，啊，安怎叫？啾啾啾啾。啾啾啾啾啊。啊悠悠。啊悠悠是什么啦？弟弟听不呢。阿木，弟弟在做什么呀？画大象。谁要大象？弟弟。哦，弟弟要画大象啊。阿木要弟弟帮你画大象吗？还是漂亮，还是漂亮。木，你在玩什么？那是什么？哦，这是谁呀？谁的布布啊？谁给你的呀？哦，你喜欢吗？你在做什么？ Ice cream. Ice cream 啊。It's a ice cream. 哦。爸爸要一个好大的 ice cream 啊。我要吃好大的 ice cream。好大的 ice cream 要给谁吃啊？挖一挖，你在挖什么呀？已经五颗了。有五颗啊！你要挖在做什么？我要加入砂糖。要加砂糖哦。你加砂？叮叮，怎么了？叮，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烤好了。烤好了，在哪里？烤好了，在烤箱里面。哦，那边看长怎样？这是什么呀？小宝宝的鸡蛋。哇，好吃的鸡蛋的，要预热烤箱，你都烤完了，还要预热烤箱啊？我在哪里？木木还没呀、啊，那个时候没有木木呀。木木在你的肚子里面。哦，那个时候还没有在肚子里哦。在哪里？在，我不知道你在哪里耶。你那时候在哪里呀、啊？找不到啊、哦。这是什么呀？What is that? Ice cream, not a chocolate ice cream. 咦，妹妹，你在做什么？你害羞哦，你害羞吗？他出生的时候是接近导演那个位置。厨房有啊，厨房一开始就有了，对呀、啊。捡到帽子要给爸爸妈妈哦。